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的3月30号，星期六。我们公司发货一台车式电阻炉，就是我身后这台炉子。这台炉子呢，跟以往我们介绍的炉子有3个不一样的地方，我重点介绍一下。首先，第一点，这个设备的炉口使用耐火砖砌柱。这耐火砖砌柱呢，是炉门的纤维跟压在耐火砖上，它压了时间使用寿命更长，而且能保证炉口不被工件撞坏。它的使用寿命增加的情况下呢，它的保温性能也更加好。第二点，我们就是在炉内增加了这个循环风机。循环风机呢，能使这个炉子在950度的时候，炉温均匀性达到正负3度。因为这个炉子是特殊的应用于军工的产品啊，那么它对设备的整体要求呢也比较高一些。这台设备大家可能会比较奇怪，为什么使用耐火砖来作为加热元件？它这个设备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它的设备基本上加热一个工件，就要达到1个星期或者甚至10天，最长的热处理工艺曲线可能到15天左右。这个过程中呢，这个设备是不允许坏的。那么，所以这个设备第一，在保证炉温均匀性的情况下，第二要保证这个加热元件的使用寿命。它的使用寿命不光是它的整体的在整个设备周期里面的使用寿命，而且是保证在每一次使用的过程中，它的加热元件要100%的绝对不能出任何问题。所以我们采用了最原始、最老式的这种电阻式加热的方式。这种方式呢，在长期加热的炉子里面，因为我们这是砖纤维和耐火砖的混合结构，它的这个保温性能也得到一定保障，也是非常节能的。尤其它长期使用的时候，电阻式的使用寿命，炉温的均匀性，包括炉口的设计，都进行了创新。当然，也有使用一些老的设计，我们来保证它的这个使用性能。